谁会把水族和电光火石这个词儿联系到一起呢？那些蹲等造景的朋友呢，不要催我，我啥时候才能开始下手做呢？那就得等我找不到事儿干的时候。今天我又找到了一件事儿，那就是折腾一下这口原生缸的过滤。前几天呢，我们给壁挂过滤桶换了一套这种不锈钢的出水口出油膜。通过客服的数据统计呢，大家最多的问题就是这种出水口出油膜它有效吗？答案很明显，它有效，而且也不会影响它的流量等一些其他的功能。同时还可以通过调节呢实现增氧的功能。还有一个好玩的功能就是用它来喂食。最近几天呢，我都是把食物倒进出油膜里，让它吹得满缸都是，小鱼们也是雨露均沾。下单的朋友里呢，有一位朋友是买错了，他用的是大过滤桶，这个没法用啊。同时也有好几位朋友咨询能不能用到大过滤桶上，今天给你们带来了这个能用的。这个是一套非常精致又迷你的不锈钢进出水，非常适合那些较矮的缸体。除了这个出水口出油膜的功能之外呢，它还配备了一个比较精致的固定夹。铝合金的材质呢和不锈钢非常搭，但是有些朋友不会用，或者说用起来太暴力。去年就是遇到了一位大哥给我一个差评，他拧好了固定夹之后去硬掰那根管，掰不动就放弃呗，他还不死心，使劲来了一下，把鱼缸的边缘啃掉了一点。给完差评还要让我赔他鱼缸。他的这个诉求呢，不光我没支持，平台也没支持。厂家其实想得很周到，螺丝呢都做了一个软垫的处理。可是你非要跟他较劲的话，我能咋办呢？刚才也说了，这是迷你款的，那它到底能支持多矮的缸呢？我大概量了一下进水口的高度，最低能支持11厘米以上的鱼缸。我到现在呢也没见过高度低于15厘米还要养鱼的缸，所以它的这个支持范围呢是绝对够用的。而且它做的这个精致程度呢，让我觉得很惊讶，尤其是这个打孔。看看他们加工的这个工艺，你就知道这个丝滑的手感不是平白无故来的。而机械切割呢是完全做不到这一点的。所以好东西贵呢，它不是没道理的，毕竟厂家也是付出成本的。把它们换上以后呢，解决了我一个痛点，原来是进出水只能放在这里，现在进水呢可以放到后面也扛起来了，直接插到了石头和鱼缸之间的缝隙里，从正面基本就看不见进水管了。对于出油膜的调节呢十分简单，能看到这个束管呢是有斜面的，旋转这个斜面呢就能调节出油膜的吸力。开到最大呢它会进气实现增氧功能，开到最小呢它会往外喷水，这个就不建议开了。用上它以后，你能避免一个问题，实现一个功能。避免的是不像进水口出油膜那样会进气，也不会吸小鱼小虾，而实现的增氧功能呢，能让你省掉买增氧泵的钱。没有拿到手的时候呢，我也觉得它的定价有那么一点高，但真正把它用到鱼缸上呢，我觉得它合理了。但去和同类型产品相对比呢，市面上好像没什么同类型了。我想起一个来，但是也没有它便宜啊。